还记得看《向往的生活》的时候，徐峥曾经在节目里爆料自己原来也当过发型模特，哈哈，徐峥作为一个大光头讲出这句话真的没有什么可见力啊。不过最近却有网友真找出了徐峥早年做发型模特的照片，看这个照片虽然画质有点模糊，看着很有年代感，但五官一看就很眼熟啊，这发量茂盛的小伙子可不就是徐峥吗？还不只有大背头，还有这种齐刘海的造型呢。只是看这张照片，徐峥头发的问题其实早就有征兆了。这里侧面看，徐峥的发际线已经很稀疏，开始后移了。不过讲真的，徐峥年轻的时候和黄磊一样都是大帅哥啊，感觉每个发型在他脸上都还挺好看的，尤其是看侧脸，眉眼俊秀，是个好看的少年呐。这眉清目秀的样子在路人里绝对出众，在明星里也是有自己的风采的。哦，好舒服哦，真的陈老师，你别老用一边啊，你们这边，我们一般啊，最后抛光可能是这样的，您在那边来。你擦保龄球呢？